大家早上好。哎，请早起的呼吸一下新鲜的空气，人还是很舒服的、哦、这个新加坡人没有发现的地方都被我跑遍了哈、哦。这个湖，我能说它是湖吗？它不是很大，因为它的看它这里的设施啊什么的都还没有，应该是新开发的还是怎么样，但是空气还是很好的，很多人在晨练，看到这地下落叶这么厚还没有怎么处理的，那应该是新开发的一个地方。其实在新加坡啊，它的地方虽然说不是很大，但是它的绿化是非常好，大家平时看我拍到的一些绿化，它不是小区啊，就是不是公园，是小区啊，就是真的很美。每一个小区它都有居民的健身设施和一个小公园这样子，所以我觉得它这样的配套是非常好。我说太多了，大家又要说刘姐是替新加坡做旅游大使了。哎呀，我也希望她请我，没人请啊。当然了，这也是我自己生活的体验吧。很多人就说，哎呀，刘姐，我这到新加坡，真的是很累也很烦，我怎么看你一天到晚乐呵呵的？其实说心里话都一样，打工嘛。我的释放压力的方式就像现在，我自己如果是心里很闷很烦，或者是感觉到压力大的透不过气的时候，我是会想办法去解压。解压就是因为你心里很烦，你睡觉也睡得不是很踏实，就早起找一些公园啊，或者是自己方便的场所啊，去透透气啊，因为这样的环境会让你心里的压力小很多。异国他乡，有的人呢为了生存，对不对啊，做着苦啊累啊的工作。其实工作选择了工作的人，有的是为了赚钱，有的人是为了学技术，有的人是为了学经验，不同的想法，你在做着你的工作，但是不管你的目的是什么，既然做了，就好好的给人家留下好印象，对不对？虽然说不知道你会做多久，但是对得起自己，对得起老板，对得起自己的良心就 OK 了，是不是？看我也会说英文了 ，OK 了。这个地方真的会让人心情啊放松很多啊，所以我这样转着圈子拍给大家看到了没有？我们每一个人呐、来到了外国啊，都是生活所迫，家里呀、有老有小的，所以呢，我们要保持自己的身体健康。虽然说每天呐、有各种各样的事情，各种各样的压力，但是只有压力才有动力，对不对？就好像我说过，我其实很喜欢那个曹德旺老先生讲他的视频，我是最爱看的。这个老人家是福耀玻璃啊，据说全世界的汽车70%是用他们的玻璃。他的人品啊，还有他的讲话呀，都能激励很多的人。我是非常非常的喜欢他的演讲。我也建议很多失败的老板也好，年轻人也好，多去看看他的视频。我是闲暇之余特别爱看他的视频的。虽然说我现在生活在新加坡，我就是一个来新加坡打工的人。我发现了这里的美好，我也是会拍给大家看。同时呢，我也知道现在国家旅游开放了，然后也很多很多的人来到这里旅游，要我当导游。很抱歉，我真的没有办法当导游。第一，我英文我也不认识，而且我更加重要的是我没有那么多的时间。所以你们到这里就先看一下他们这国家的地图，现在网络也方便嘛，是不是？也谢谢你们对我的信任吧。我现在还没有那么多的时间和精力，也是希望你们都来这里都玩得开心吧。当当的
忙。